接下来全球地线的时间，我们要继续连线给德州州立大学的助理教授翁宇中翁教授，你好。是，助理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翁教授，其实在处理北韩的问题上面哦，美国的方式其实跟川普时代不一样。川普时代其实是一个大交易的方式，现在呢，在 Joe Biden 他们说要用一个外交的手段，一个严厉的威慑的状况呢，来代表北韩。其实是不是其实对于美国的要求，其实算是一个盘算落空的情况？那北韩可能还会有其他的招数吗？是，其实美国在4月30号公布了国务院的记者会当中强调，就是说美国正针对北韩的问题呢，已经做成了一个完整的报告。事实上，如果我们看美国的态度，对北韩的态度，回顾过去的川普时代，或者是甚至更早的奥巴马时期也好，你会发现拜登时期呢，他的北韩政策做出了一定程度的调整。怎么说呢？在奥巴马时代的时候，虽然有所谓的重返亚洲的计划，可是奥巴马对于亚洲的政策基本上还是比较是口号式的比较多，实行的细则是很少的，所以真的并没有在亚洲的地区真的琢磨太多，也没有投入真的足够的资源去改变北韩的情况或者跟中国的关系。到了川普时代，确实是比较注意到北韩的问题。川普刚刚至于所说到的川普采用的所谓的大交易，但是川普犯下的一个重大的问题是，川普觉得美国一个国家就可以来处理北韩的问题，忘记了其实处理北韩问题需要更多的盟友来协助。所以我们知道在川普时期，美国跟很多的民主盟友之间的关系其实处得并不理想，导致美国在这个处理北韩问题或者其他很多的国际问题上面呢，总是好像心有余而力不足，因为没有太多的国家可以企而响应哦。所以拜登时代对跟过去的两任总统呢有了明显的不同，就说针对北韩的问题，拜登看起来是比较强势，但是重点在于着重如何能够拉拢各国的盟友，拉拢更多的朋友，可以帮助美国一起来处理北韩的问题。那当然，其中日本跟南韩，它的角色就变得更加的重要。如果我们把它放得更宏大一点，宏观来看呢，我们要知道5月21号南韩的总统文在寅即将造访美国，所谓的美国跟南韩的高峰会，在高峰会之前，美国做出了一个北韩政策的一个宣示，基本上是比较强硬的。美国做出这样的宣示，对于这样的高峰会有什么影响呢？我们要知道文在寅在现在不到一年的任期，不久之前，文在寅所属的执政党才在地方选举当中落败。事实上，文在寅已经陷入一个他以及他的政党已经陷入一个跛脚政权的情况。文在寅非常非常需要美国在北韩议题上可以给他们的执政团队一点助力，可以挽回他们的形象，帮助他们在下一次大选还有机会可以再胜出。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文在寅面对美国，对北韩的态度的强势呢，事实上文在寅看起来只能选择跟美国站在一起。我们要知道，对于美国来说，拜登政府来说，韩国在美中之间的关系一直是美国很期待韩国去做出一些调整，尤其是希望韩国在美中之间可以更向美国稍微的靠拢一点。也就是说，美国现在提出的这个北韩的策略，事实上某种程度你可以说是针对所谓的南韩的这个高峰会，美国跟南韩的这个高峰会做出一个先设的这个筹码摊在桌上，或者是说在高峰会之前先铺成了美国跟韩国在北韩议题上面应该做什么讨论，或者交换韩国在美中之间稍微向美国靠拢。所以我们要看整个比较大的局势啊，可以看美国对北韩的关系，事实上并不是美国的战略重中之重，反而是美国如何用北韩台来把中国的议题带入到亚太的区域和平当中。那么回到北韩该怎么面对呢？事实上，我们在未来的这几个月甚至更长的时间，我们会看到北韩的面对方式大概还是继续的秀肌肉，保持他们自己的这个战略的威胁，对于亚太地区和平的战略威胁，用威胁来换取他们的声音被听见，大概是北韩现阶段能够做的。那当然，美国能不能处理北韩问题，就要看日本、韩国愿不愿意合作，以及未来的美中关系是不是能够针对北韩的问题呢，来加强一些合作了。
好，那我们再来看到伊朗媒体在之前报道说，美国跟伊朗政府达成了换囚协议，会释放四名的伊朗人质来交换四名遭到指控从事间谍活动的美国人。同时呢，美国还会给伊朗70亿美金。不过这个消息呢，是遭到双方两个国家都是双双否认的状态。我们要继续来请教翁教授，其实现在来说，包括核协议争议都还是没有解决的状态，突然冒出一个换囚说，当中可能背后的盘算跟原因是什么呢？是这个换囚说，包括了资金，包括了所谓的70亿美金或者是其他的数额，然后要换取美国现在在伊朗囚禁的这个人质也好，基本上这个讯息传出来，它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可以。我们可以解读说，现在伊朗呢对美国其实最高的期待就是所谓的70亿美金，或者是更多的这个经济禁令，对，尤其是石油禁令，希望美国可以解禁。所以这个讯息透露出来的，其实是伊朗对于美国哪一些限制是更高的期待。所以先有这样的讯息产生出来，相信这个消息也不会是完全的空穴来风，而是真正的有一些谈判正在进行，只是双方还没有达到这样的协议。我们从美国的角度来看，其实对伊朗的话题比较难得的，或者是比较特别的一点值得观察的，是在美国的境内呢，民主和共和党似乎最近难得的取得了一些共识，也就是说对伊朗的核协议这件事情，看起来两个政党呢都觉得应该对伊朗更加的强势，不仅仅只是要回到2015年当年的这个核协议，而是更加的要加强的制裁，包括了伊朗在中东地区和平稳定的一些不当的举措，应该要加以限制，甚至要制裁或者是惩罚。另外，针对伊朗所发射的这个所研发的所谓的弹道飞弹，也要进行一些制约跟制裁。所以简单来说，这个伊朗的问题呢，已经不会是像过去重回2015核协议这么简单，而是用比较强硬的态度，拜登政府看起来没有办法，就是只是回到2015的核协议哦。在这边再补充一点，其实拜登政府很有可能接下来可以运用的一张牌，可能是人权牌哦。所谓的人权牌，我们都知道，拜登在最近一直以来都打人权牌，在很多的议题上面，不管是针对香港、新疆的问题，其实在伊朗问题上也很有可能打出所谓的人权牌，因为伊朗的境内确确实实也有很多的人权的争议，打出人权牌有可能造成的是，如同1975年当时，如果大家回顾美苏两个冷战之间有所谓的赫尔辛基协议，当时就是用人权牌挑动苏联内部的人权分子、人权的反抗者，让苏联内部产生一些骚乱，而进一步可以达成美国跟苏联谈判的时候，让美国占据一些优势。同样的，在伊朗的问题上面，非常有可能呢，拜登也有可能运用所谓的伊朗的人权牌，让伊朗内部也产生一些也产生一些分歧，或许可以帮助美国在伊朗的核协议上面取得一些谈判的优势的地位。这个是未来我们可以值得观察的，因为毕竟呢，现在在美国看起来对伊朗是没有打算要放松的迹象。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美国的副国防部长希克斯表示说，大陆带来的挑战决定美国的国防需求改革速度。他也强调说，外交是重要的，但美中冲突也不是不可避免的。我们来先听一下他是怎么说。Let there be no doubt, China presents a real and enduring challenge to our department. Beijing has the economic, military, and technological capability to challenge the international system and American interests within it.This is happening all along the continuum of conflict. As an example, Beijing continues to leverage its maritime militia to press its unlawful maritime claims in the South China Sea.好，我们要持续来请教翁教授的时候，包括其实从这一段的谈话当中，大家也可以感受到，其实美军的优势似乎没有像以前有这么多压倒性的声量，还有这个相关的力量。但是以现在开始鼓吹包括国防改革，还有相关的资金挹注，是不是真的可以马上的达到所谓的增强武力的效果呢？是，其实美中之间的竞争哦，拜登一直在强调斗而不破竞争。事实上，在国防上面需要准备，但是其实还有其他的层面必须要关注哦。我们先说国防上面这些准备，其实我们在过去都已经看到了美中之间的这个军事实力的差距是逐年的在缩小，尤其是中国的崛起之后，在海军上，在整个国防的力量上面，中国跟美国的差距确实是非常的缩小的，拉近的速度是非常的快的。根据各项的兵推显示呢，看起来美国
国的优势，甚至在某些局部的项目上面可能还不如中国的战力哦，这些都是目前看起来的现象。那美国国防部呢，在军方的立场一直都认为，美国的军方必须要展现一个压倒性的优势，才真正在实战上面可以真的有胜利的把握。所以我们看到国防部的说法，毫无疑问的，国防部会希望呢增加军事的预算，不论是印太指挥官也好，或者是国防部的本部也好，都在强调要增加军备的预算。可是如同志宇所说的，现在增加预算，现在开始研发，或者是现在投入更多的军费，是不是能够赶上，或者是不是能够再次的快速拉开跟中国的差距，恐怕难度不小哦。毕竟中国也是用非常高的速度在快速的成长它的军事实力，所以我们不只看国防部，不只看军方的实力，其实在美中的对抗当中呢，拜登政府更伤脑筋或者更加要努力的是在其他的竞争上。毕竟国防上面的竞争，坦白说双方都不想真正打仗的情况之下，国防的竞争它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有一个互相威吓、互相钳制，但是绝对不会打算要使用真正的武力。相反的，真正的竞争、真正的进退或者是这个交锋呢，会在譬如说在经贸的关系上面。其实美国有不少的智库或者是新闻媒体都有分析到，拜登政府现在在六月底之前要提出的所谓的美中的全面的竞争的这个白皮书当中，有三个重点可以观察，尤其是在经贸上面。第一个是关税的问题，第二个是在这个所谓的科技产业链的问题，第三个是在中资进入美国投资市场的问题。这三个领域呢，是拜登在川普时期是强加了很多的限制，譬如说关税，譬如说产业链，譬如说不准中国的某些的资本进到美国的股市。这三项限制拜登上任之后都没有去做取消，就是因为这是拜登现在很重要的筹码。但是这些筹码其实也影响到美国企业它本身的发展，未来美国企业是不是能够借由是不是会促使或者是迫使拜登政府在这三项上面进行一些解禁，让他们企业可以跟中国进行更多的交流，这是拜登最难处理的部分，可是却也是最重要的部分。那未来呢，在六月底之前，美中的所谓的竞争白皮书或者竞争的最终的完整的报告哦，将会出炉。到时候就可以看得比较清楚，美国到底是在国防上面的准备，还是在经贸上面的准备会更加的着重一点。目前推测呢，拜登政府跟中国的竞争应该会是比较着重在于在未来中美之间的贸易上，到底用什么样的手段可以一方面限缩中国的扩张，但是一方面呢又不会影响到美国企业的利益。这是拜登政府最困难的地方，也是共和党现在不断在挑战拜登的部分。所以我们接下来在六月底之前应该还有一段时间拜登的内阁正在努力当中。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白宫国安顾问 Sullivan 其实对北京喊话，重申会提供台湾的防御性武器，而且呢，在短短的一段话当中就讲了三次美国反对片面的改变台海现状。我们先来看到这则新闻。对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来说，韬光养晦是过去式，北京自认能力增加，耐心减少，面对挑衅而独断的中国大陆，美国和盟友该如何因应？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认为，目标不是要遏制大陆，不是要进入新冷战，也不是要寻求冲突，而是透过激烈竞争捍卫美国价值和普世价值。Xi Jinping, as president of China, has made the Taiwan issue and the need to increase pressure on Taiwan a central feature of their foreign policy. 在被问到两岸情势，苏利文表示，美国立场很直接，就是多年来有跨党派共识的一中政策，完全执行《台湾关系法》和对台六项保证。不过苏利文接着一连讲了三次美国反对片面改变台海现状。 We oppose unilateral changes to the status quo. What we would like to see is stability in cross-strait relations and no effort to unilaterally change the status quo. We have communicated that to China. We have affirmed that with Taiwan. We have affirmed that with our partners and with steadiness.And clarity and resolve with respect to our view
that there should be no unilateral changes to the status quo. 对于外界质疑，拜登政府会为了寻求跟北京在气候变迁上的合作而牺牲其他议题，苏利文表示绝对不接受这样的说法。We are not in the business of treating cooperation with China on climate change as a favor that Beijing is doing for the United States. We do not see it that way. 从大陆到俄罗斯，伊朗到北韩，疫情和就业，所有问题都难不倒苏利文。但拜登政府一百天最困难是哪天呢？I don't have a good answer. TVBS 新闻黄松普尼嘉辉，美国华府报道。我们要继续来请教翁教授，虽然说 Sullivan 连讲三次说不希望可以片面的改变所谓的台海现状，但是其实虽然讲了三次，但是其实没有什么新的最新的论述出现。再加上其实经济学人也说了，台湾被称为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地区之一哦。那我想要请教翁教授，你怎么解读这件事情？然后台湾自己可以做什么样的努力呢？是，其实上个礼拜的《经济学人》大概引发非常多的关注。那当然，苏利文的解释，其实我们也一直都在观察。那其实美方的说法其实并没有太大的改变哦。美国不支持片面的改变台海的现状，但是这句话呢讲了三次，尤其是不支持片面的改变台海现状，尤其在他的说话里面，我们有看到他不仅仅是把这句话传递给北京的政府中国大陆，也同时的强调他这样的一个意念，美国的态度呢，其实也让台湾以及相关的像是日本都知道美国的态度，不支持片面的改变台湾现状。如果我们再配合上个星期在参议院的公听会听证会上面，美国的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在回答参议员的问题的时候，有讲到一点我觉得值得台湾去思考的，是他讲到了说台湾目前现在民意呢基本上是支持台湾往台湾独立主权独立台湾独立的方向前进，但是往台湾独立的方向也是美国要非常密切去关注的，因为朝向台湾独立的方向会不会造成所谓的现状的改变，这是美国所担心，而且美国也会密切关注的。我觉得在台湾的部分，当然我们如果从国防准备，单单就国防准备的角度，台湾可以做什么事情，其实美国已经讲了非常多次，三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第一个是增加国防的预算，第二个是增加兵员，第三个是增加后备的战力，这三件事情是台湾要做的。可是台湾愿不愿意做，或者大家愿不愿意放下所谓的不同的意见，然后一起来审慎的思考我们到底在这三件事情上面能够做到什么，或愿意做哪些事情。那如果说我们没有办法做到的话，有什么替代的方案可以让大家来共同的思考？我们常常在讲，在台湾，我们常常在说要守护台湾，总是拿出所谓的护国神山哦。最近大家常常在说护国神山，可是我们必须要去从另外一个角度思考，护国神山跟战争准备那是分开来看的。在战争的准备前期，护国神山可以做到的事情，台湾的晶片实力可以做到的事情，是帮助我们也许可以换来更多友邦的支持。现在我们有没有做到这样的事情？有没有拿我们的高科技产业去做出一些合理的谈判，帮助台湾争取到更多的支持？另外，如果我们在真的在战争准备走到了战争前沿的那个 moment 的时候，我们要做好的事情是我们自己有没有国防的意志。护国神山固然重要，但是如果走到了战争前沿，代表了其实双方理智都断了线，要打仗是理智断线的情况，理智要是断线，基本上他不会考虑护国神山或者是你的晶片多么有价值。所以其实我们在谈的常常在说护国神山，但坦白说那是不同的层次以及不同的时间点做出来的思考。现在台湾当然按照经济学人的说法或者是我们的认知也是一样，基本上台湾还不到所谓的跟两岸之间并没有到真的兵凶战危之期哦。但是在这段时间台湾可以做些什么事情，我们也不断的在呼吁，我们用手上的筹码要帮我们台湾换得什么事情。那美方的支持会到什么样的程度，美方给的建议台湾接受多少，或台湾愿意思考做到多少，我觉得这是所有的政治人物不分蓝绿哦，大家要团结去思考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现在真的是全球都在看台湾，台湾是不是用同样的视角来看全球看待台湾的紧张，我觉得这是值得大家用智慧来判断的。好，那我们再来看到另外一个比较紧张的地方，就是印度了。现在印度的疫情非常严重，而且非常关键，也导致有二波疫情的关系，就是宗教活动的聚集，还有政治活动的一个
密度还有热度。以这个他们的总理穆迪来说，其实在2019年他们是压倒性的连任，堪称是50年来印度最有权势的总理。没有想到在这一次的相关的选举活动当中，其实他们所代表的执政党都是有落败的情况。我想要请教的是翁教授，这一次如果说穆迪他的相关的比如说权力开始慢慢的散失，所以连带也导致说在印度国内的相关的疫情恐怕会更加严重。是，其实穆迪在这一次的疫情，尤其是近期啊，之前去年之前呢，穆迪看起来在疫情的控制上面，我们都好像在印度看起来还控制还可以哦。但是在最近的疫情大爆发，慢慢的也凸显了穆迪在执政上面的一些缺失。我们说，穆迪之所以上任，是在2014年他第一次选上印度的总理的时候，当时他上任的最关键的原因，是因为当时的印度选民认为穆迪是一个非常有治理能力的一个领袖。所以选出了穆迪。2019年，他同样是大获全胜，因为当时的印度呢非常需要有一个会治理的人。那穆迪当然他在经济的政策上面确实有他的一套，但是在过去这几年以来，印度并没有遭受到全国性的大的灾难哦。那这一次的COVID-19 的事件呢，事实上这次的疫情，给穆迪的政府一个很大的考验。事实上，从2020年第一次印度所采取的封城的这个举措的时候，当时就引起了很多的争议，因为当时穆迪政府所采取的封城，事实上只给印度人民几个小时的时间，几个小时之内就完全让政府shutdown， 就是所谓的政府就停摆，然后把所有的公共运输交通工具都停驶，让当时很多人事实上是没有办法回到家里的，所以当时就已经引发了很大的争议。那现在更不用说，现在的疫情在印度大爆发，也再次的让穆迪政府到底是不是想象当中的这么有治理能力呢？让印度的选民打出了一个很大的问号。至于刚刚提到的最近的选举当中，他们也落败了，这很明显的凸显了穆迪现在的执政的权力呢，事实上也受到了一些质疑。那当然，距离他下次选举还有一段的时间，所以他还会继续在位。不过关键，我觉得还是稍微提一下美国跟印度的关系。事实上，美国跟印度的关系过去一直保持的非常友好，是因为美国觉得印度是一个民主的国家，即便穆迪上任之后，其实有一些举措，譬如说种族的纷争，他也处理并不是很好，但是美国还是给予穆迪蛮高的信用，还是相信穆迪政府。但是现在如果穆迪政府在疫情上面控制的不当的话，事实上美国会变，印度到底能不能继续在扮演一个美国很好的印太战略当中的助手，美国是不是要继续支持穆迪政府，这些都会变成是拜登政府的一个很大的问号。尤其我们最近都一直在谈，近几年一直都在谈所谓的印太战略，如果印度变成一个不太可靠的政权，变成一个很多麻烦的一个政府的话，对于美国来说，恐怕也会造成美国的印太战略好像缺了一脚哦，这对美国来说是不乐见的。所以接下来穆迪政府是不是能够稳住局面，对于整体的亚太局势可能超过印度本身的政情稳定的重要性哦。整个国际局势呢，也可能非常可能因为印度的国内的政局转变而有蛮大的变化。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翁教授提供的精辟解析，谢谢翁教授。